高考前一个月，我突然觉醒了。模拟考试出成绩那天，我妈发疯一般的质问我，你想炫耀什么？明知道你姐姐没有考好，你就不能让让你姐姐吗？我冷笑一声，原地开始发疯，让让让，我让她祖坟升天。哎呀呀，都杀了，全都杀了。我趴在地上开始爬行，尖叫，疯狂扯头发。三模成绩出来的那天，我突然觉醒了。也是这时候我才知道，原来我所在的世界是一本小说。但不巧，我不是女主，女主是我那柔弱不能自理的小白莲杨姐宋真真。当年我爸妈被仇家算计，大楼发生火灾，是宋真真的爸妈冲进去救了他们，自己却因为房梁倒塌死在了火场里。听到这个消息，宋真真他妈是连夜收拾东西跑的。我爸妈心里愧疚，收养了宋真真，他们拼命的对她好，甚至就连我的未来也变成了宋真真的踏脚石。我看到高考后我成功考上清华大学，爸妈却着我让出这个名额给杨姐，我不愿意，他们便将我关在了家里。谁让我跳窗跑了出去，却在路上被车撞死。而我的亲生父母在伤心后，竟然直接改了杨姐的身份名字，让她顶替我去了清华。可凭什么？他们欠的要用我的人生来还。她享受了本该属于我的人生，还在学业有成归来时和我的亲哥哥结婚，成了家里的团宠。我那脑残哥哥还带着她来给我上坟。绿茶妹妹假惺惺地说，妹妹，我们现在很幸福，你在九泉之下也该安息了吧。以后我一定会代替妹妹孝顺爸妈，和哥哥好好在一起的。好，很好。一想到我居然只是宋真真的垫脚石，我的父母哥哥还是帮凶，我要发疯了。彻底消化了这件事时，我已经拿着成绩单站在家门口，深呼吸了一口气，缓缓露出一个笑容。人嘛，哪有不疯的。打开门迎接我的便是我妈劈头盖脸的质问，你干什么去了？你姐姐都这样了，你还有心情出去鬼混？果然剧情和我看到的一模一样。一想到未来我会成为宋真真的踏脚石，我一把扯乱我的头发开始发疯。你还是我妈吗？你不是我妈。我妈怎么会不关心我？她要死了吗？我为什么要关心她？你为什么不关心我？我才是你的亲女儿。我才是。我妈被我这样子吓了一愣，刚想说什么却被宋真真抢先道，妹妹你怎么能这么说，妈妈怎么可能不关心你呢？明明妈妈对你那么好。我冷笑，怎么少了你是吧？别人上杆子找抽，你上杆子找骂，你见不见啊？怎么要我打你两巴掌你才舒服是吗？班主任说你这次又是垫底，我早就说了你是个智障，他们还不信。你还念什么书，不如早点去养猪。我妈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睛，一手指着我，抖得跟帕金森犯了一样，你明知道你姐姐没有考好，就不能让你姐姐，你就非要攀比是吗？一想到以后她会逼着我给宋真真当垫脚石，哎呀呀，我更气了。我现在心态爆炸的厉害，疯狂地抓着头发在地上爬行尖叫，你又指责我，你为什么要指责我？我不是你生的吗？为什么你不爱我？你是不是有病啊？为什么自己的女儿不爱？让让让，我让他妈祖坟升天，螺旋升天。你自己没有女儿吗？我发疯了，我还能更疯。从小到大无论什么我都必须要让给宋真真，不让我就不是好孩子。我那么努力，我明明那么努力的在讨好他们，在他们看来竟然是我在争宠，容不下宋真真。我的优秀他们看不到，他们眼里只有宋真真，那为什么还要生我？为什么？我的东西不让就是不懂事，只有一份的东西那必然也是给宋真真的，从小到大委屈的是我，被指责的还是我，到头来还要得到他们的白眼，说你怎么这么不懂事。他们总是不停的在我耳边说，要不是宋真真的爸爸拼死救了他们，他们也没有今天。可明明是他们欠宋真真爸爸的。我越想越气，我妈看到我这个样子吓坏了，她不知所措的看着我，想要伸手来拉住我。夭夭，你怎么了？你别吓妈妈，妈妈怎么会不爱你呢？听到这话，我抬头眼睛一眨也不眨的看着她，真的吗？我不信，如果真的爱我，怎么会逼着亲生女儿给杨姐做垫脚石呢？眼看着我又要开始发疯，我妈连忙哄我，当然这世界上哪会有妈妈不爱自己女儿的呢。宋真真显然是也被我吓得不轻，但是她怎么能放过这个挑拨离间的机会呢？她眼含热泪，一副委屈至极的模样，妹妹你才是妈妈的亲女儿，怎么能怀疑妈妈对你的爱呢？我知道你一直不喜欢我，那我走就是了。妈妈以后我不在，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呜呜。说罢宋真真立马朝门口奔去，我妈哪舍得看到自己最疼爱的女儿离去，她立马把我抛之脑后，转身追着她的宝贝女儿去了。那一瞬间我的心态彻底崩了，尤其是看着他们母女抱在一起哭成一团，啊，更气了。这时候大门被从外面打开，是我那个脑残哥哥回来了。他看着在门口哭成一团的人，又看着宛若疯子的我，眉头一皱，厉声呵斥，宋夭夭，你是不是又欺负真真了？吼完我，他心疼地扶起了那两人，一脸关切地安慰，真真不要怕，哥哥会为你做主的。宋真真在他怀里哭得梨花带雨，好不可怜，哥哥妹妹不喜欢我走就是了，你们才是一家人，你千万不要和妹妹生气。果然听到这话的宋衍更生气了，他贴心地安慰着怀里的人，走什么，这里就是你的家，谁走也不该是你走，你放心，哥哥会保护你的。说着宋衍一边恶狠狠地瞪我两眼，听听，他是真真，我就是宋夭夭。一看到宋衍我就想起来原剧情，他会让宋真真顶着我的名字去念我梦寐以求的学校，他还会和宋真真结婚，让他享受本该属于我的灿烂人生。可明明我才是他的亲妹妹，尤其是刚刚宋衍看我的眼神，那是看妹妹的眼神吗？我以前那么懂事听话，却得不到一句赞美，反而让他们趴在我身上吸血，肆无忌惮地伤害我。会哭的孩子才有糖吃是吧？哭哭哭，我让他哭。我冲过去将那两个人分开，抓住了宋真真，扯他头发，扇他嘴巴，哭泣发疯，你没有妈妈，你为什么要抢走我的妈妈？为什么？这17年我受过的所有委屈一瞬间爆发，
我看着尖叫着想要逃离的宋真真，她脸又红又肿。好爽，再来一次。还没等我下手，宋衍就一把将我推开，我没防备，后背狠狠地撞在了墙上。宋幺幺，你疯了吗？妈了，我瞬间全麻，脑子里那根理智的弦崩断。我扑上去抓住宋衍的头发，将他按在地上，撕扯他嘴巴，扣他眼睛，一边哭一边尖叫着骂他，抒发着这些年来我所有的委屈。你推我？你凭什么推我？一句他可怜你特妈的说了十几年，你腻不腻啊？谁可怜啊？谁可怜？你们不都偏心他吗？我的东西不都给他了吗？你凭什么这么对我？你自己没有妹妹吗？非要认别人当妹妹，你见不见啊？你为什么要偏心？为什么？到底谁才是你亲妹妹？宋衍被我打得鼻青脸肿，头发也被扯掉了好大一块。我妈看到这副场面也不敢过来拉我，哆嗦着给我爸打了电话。一直等我打累了，我才放开宋衍。他浑身上下没有一处好的。宋真真见我停手，立马扑过去趴在宋衍身上，哭得撕心裂肺，就跟死了妈一样。我看到他那副样子，手动了动，怎么办？打出条件反射了，看到他哭就想亲切的关爱一下。一看到我的动作，宋真真尖叫一声，立马躲到了我妈的身后。我妈的嘴唇颤抖，一副要哭出来的模样。幺幺，妈妈求你了，你别这样。甩了甩手，我本来也没打算怎么着，今天真累啊。我一屁股坐在沙发上，看着我妈说道，看我干嘛？去做饭啊。宋真真扯着我妈的衣服，根本不敢乱动一点。我挑眉冷哼，你也别闲着，给我切盘水果来。瞬间客厅就只剩下了躺在地上呻吟的宋衍。我爸回来看到的就是这副模样。我靠在沙发上吃着零食，我妈他们三个抱团在另一边小声的哭着，她的嘴唇颤抖，显然是对这副场面很懵逼。一看到我爸回来，宋真真哇的一下大声的哭了出来。当然我爸可不是宋衍，他黑着脸给了我一耳光，叫我滚去书房跪着。我不服，反骨一瞬间长到1.8米，你不爱我为什么要生我？要么你今天就打死我，打不死我等你老了我就把你的氧气罐把你的骨灰都扬了。我爸气得手都在哆嗦，仿佛下一秒就要背过气去。他拿着藤条结结实实的抽了我一顿。我看到宋真真得意的目光，怎么办？好像发疯。我按捺住了躁动的心，第二天故意穿着长袖去了学校。要知道现在可是大夏天正热的时节，我在班主任眼里一直都是一个很乖的学生，他看我这样第一反应就是我肯定出事了。我别扭着不肯脱衣服，最后在半商量半强迫下脱掉了外套。我哇的一声就哭了，一边说着我没事，让班主任别再问了。看着我一身青青紫紫的伤，班主任抱着我哭得比我还要厉害，他当即就报了警。那一瞬间我仿佛在班主任的头上看到了天使的光环，他就是我的神。我发誓我一定会好好学习，报答他的大恩大德。我爸是本地做得还不错的企业家，他要是被传出虐待未成年的罪名，公司都不用开了，光是民众一人一口唾沫都能把他淹死。所以我一点也不担心他会对我怎么样。被带进警察局的时候，我爸整个人都是懵逼的，他无法相信自己的听到的一切，那张脸青紫青紫的，我都怕他当场倒在这儿。我妈失望地看着我，幺幺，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了？爸爸妈妈到底哪里对不起你？你要这么做？我躲在班主任背后哭得跟死了全家一样凄惨，都是我的错，我不该比姐姐成绩好，害得姐姐难过。妈妈你别生气，我以后再也不敢了，你别让爸爸打我。这下在场的人看我妈的眼神都不对劲起来了，尤其是我的班主任，他的脸色当即就变了。我妈的脸色也是一阵青一阵白的。这件事以我爸妈在警察局写了保证书才做了解，临走时我怯怯不敢，班主任更心疼了，他摸着我的头说，幺幺有什么事你就给老师打电话，明天老师在学校等你。他这句话是说给我爸妈听的。我妈从路上就开始哭，一副愁云惨雾的模样。我嘴贱，哭哭哭，我爸还没死呢，这个家迟早被你哭垮。这时候宋衍听到动静从楼上下来，他一瘸一拐的，看到我脸色一变，下意识的往后退了半步。我爸坐在沙发上一脸阴沉的看着我，宋幺幺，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他也不敢对我动手了。我双手抱胸，居高临下的看着我爸，你这是在质问我？从小到大他们的好脾气全部都是给宋真真的，对我从来都是疾言厉色，既然不爱我为什么要把我生下来呢？我所求的也不过是一个公平。我爸沉思了许久，他才开口，甚至斟酌了一下语气，说吧，你到底想要什么？很简单，在我高考之前让你的宝贝儿子女儿别再来招惹我，当然非要来招惹我那就别怪我不客气。还有把学校附近那套公寓的钥匙给我，我搬过去。我并不怕我爸不答应，他是个把家庭和谐看得很重的人，尤其是不能让外人知道宋真真在我家过得不好，不然也不会明知道我在家里受尽委屈也从不开口。听到我的话他愣了一下，似乎是没想到会简单。好，我再给你请个阿姨照顾你。我到底还是他的亲女儿，衣食住行这方面他不会亏待我。但是楼梯上的宋衍不干了，爸，不是说好那套公寓给真真做成年历吗？你给了宋幺幺，那真真怎么办？我听见这话猛地朝他看了过去，三步并作两步冲上去。宋衍吓得脸色惨白，想要转身上楼，却被我一把揪住。我把他摁在楼梯口一顿输出，让他彻彻底底地回忆了一下昨天挨打的滋味，打他巴掌，扣他眼睛，扯头发，学着猴子一样尖叫扭曲。凭什么给他？我不是你妹妹吗？还他怎么办？这个家里谁他妈不爱他？我他妈才是有爹有妈的孤儿。我越想越气，松开了宋衍，冲去厨房拿了一把菜刀出来，我现在就去宰了宋真真，然后回来把你们都杀了，大不了大家一起死。他们凭什么这么对我？我就活该给宋真真做垫脚石吗？该死，他们都该死。我妈看到我这副样子哭得更大声了，又不敢上来拦我，
我爸被我这副样子吓得不轻，他颤抖着声音：夭夭，有话好好说，你先把刀放下。你哥他脑子有问题，你别跟他计较。爸既然答应了把房子给你，那肯定是给你的。我听到这话眼睛一亮，是吧是吧，我就说他是个脑残。宋衍这会儿正躺在地上半死不活的呻吟，听到我这话他两眼一翻晕死了过去。而楼上的宋真真自始至终都没有敢露面，从前我一步步退让才让他们肆无忌惮地践踏我的底线，还是现在爽，发完疯我感觉精神多了。我开心地哼着歌上楼去收拾东西，在这个家我已经不期待爱了，我只希望他们别惹我，谁他妈也别惹我。但我没想到都这样了，宋真真还敢作妖。第二天我去上学的时候，发现学校不少人看我的目光都怪怪的，他们在我背后指指点点，窃窃私语，这我能忍？我随机抓取了一个信印，怎么声带被人扯了？有什么话大声点说出来给我听听。信印被吓一跳，最终迫于我威胁的目光，吞吞吐吐地说，他们都说你有精神病，在家里连自己亲生父母都打，你哥哥和你姐姐昨天都差点被你打进医院了。我这种话一听就是宋真真传出来的。我抓着人朝着宋真真的班级走去，走，姐姐带你看热闹。这会儿宋真真正在位置上楚楚可怜地展示着身上的伤痕，我走上去一把掀翻了他的桌子。宋真真的脸刷的一下就白了，楚楚可怜地看着他身边的人，一副被欺负了的模样。我可不惯着他，一把抓住他的衣领子把人拽到了门口，你到处说我有精神病是吧。宋真真的那些朋友看不下去，想要过来拉开我们。我狠狠地抓着宋真真的头发，你们赶过来我就弄死他，不是说我是精神病吗？我打人可不用负责。越来越多的人围了过来，毕竟俩姐妹撕逼这事放在哪儿都是很吸引人的。我哭得超大声，手上揪宋真真的劲也更大了。大家都看着呀，我们家收养了宋真真十几年，现在她到处造谣我这个宋家亲女儿是个神经病。我是打了她那又怎样，她成绩掉车尾就在家里哭天喊地的，不准我成绩比她好，从小到大什么都要抢我的，现在连我爸妈也想抢，凭什么呀。宋真真脸色痛得扭曲，泪珠挂在脸上反驳我说的话，不是的，夭夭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在家里你不高兴就打我骂我这些事我都无所谓，我不会怪你的，我只是一个养女怎么敢对你不好。她这么说我可就不乐意了，但是我还是不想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发疯，毕竟我是个文明人，要是吓到祖国的花朵那就是罪过了。我揪着宋真真上下打量着她，听听你自己听听这话你自己信吗？你戴的手链穿的衣服都是最新版，我那脑残哥哥一天天送你上学放学谁不知道，你不是到处炫耀你有个妹控哥哥，怎么失忆了？他有接过我一回吗？谁看到过啊？你怎么哑巴了说话呀、啊、你小嘴不是挺能叭叭吗？旁边的人对着宋真真指指点点，无外乎是震惊她原来只是宋家的养女，而且身为养女还挤兑人家亲生女儿。宋真真什么时候遭受过这些议论？她嗷嗷的尖叫一声，一把推开我跑了。我一点也不怕她回去告状，拍了拍手，我看着身边的围观群众微微一笑，好了，我回去做卷子了，同学们再见。说完我挥挥衣袖离去，不带走一片云彩。人嘛，该装逼的时候还是要装一下的。我一直都是年级前三名，平时在学校热度本就居高不下，现在宋真真搞了这么一出，我在学校的人立马就从学霸变成了令人心疼的美惨乔小姐姐一枚呢。一直到上完课我才看手机，居然一个未接来电都没有，我有些失望。他们不是很在乎宋真真吗？现在他们应该骂我指责我呀。我心里生出了一些诡异又扭曲的想法，正好明天是周末，这不得回家一趟，一来呢回去拿点东西，昨天搬家搬的仓促还有些东西没拿，二来呢回去发发疯，恶心恶心宋真真。回家第一个看到的就是宋真真，他旁边站着宋衍，他正指挥着人往楼上搬东西。等等，我眯了眯眼睛，那不是我的钢琴吗？我妈看到我脸色瞬间一白，然后当做什么也没发生一样转身往厨房走。哎呀，好人年龄大了就是爱忘事儿，今天的午饭还没做呢。夭夭你爱吃鸡翅是不是？妈妈马上就给你做呀。说完他三步并作两步走，砰的一声关上了厨房的大门。对于昨天我在学校打了宋真真的事他是只字不提。宋衍看到我的时候也忍不住吞了吞口水，他颤抖着声音，你别发疯。说完他好像有些后悔，又斟酌了一下语气，夭夭你别误会，我只是想着反正你也不在家，不如把钢琴搬去楼上让真真用两天，等你回来的时候我立马给你搬回去。我微微一笑，哥你说什么呢？我们不是一家人吗？宋衍像是松了口气，怯怯的开口，那你不生气吧？我脸上的笑容一点点扭曲，以前他们拿我的东西可从不会问我的意见，但凡我表露出一点不愿意，迎接我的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指责。他们总是说真真从小就没了家人，你就不能让他吗？你就不能体谅一下父母吗？如果我没有反抗，那我现在应该再被指责谩骂，为什么不能让宋真真，甚至在我死了以后还要让宋真真顶着我的名字生活，恶心，实在是太恶心了，有这样的家人我不疯才怪。我阴恻恻地看着他们，我怎么会生气呢？哥哥，宋真真哪只手碰过我的钢琴我就剁了哪只不就好了吗？宋衍赶紧挡在了宋真真身前，一副如临大敌的模样，他自己身上的伤都没好，不得不说他人还怪好的嘞。我抬手鼓掌，真爱啊真爱。刚搬出来的钢琴又原封不动地给我搬了回去，我这才满意的抬脚回了房间。果然人还是要降低素质才会快乐，高考在即，我也不想浪费过多的时间精力在宋真真身上。回到公寓后我便卯足了劲的学习，我知道家里是靠不住的，我那对父母的眼里只有宋衍和宋真真。高考倒计时的最后一天，我早早的就住进了酒店，顺便把手机关了机，我不想在人生中最重要的一天还要浪费时间跑回去扇他们一巴掌。一直到高考结束我才彻底放松下来，题目的难度和平时差不多，我大概估了一下分数，
上清华应该是没问题的。毕竟按照剧情发展，我也的确是考上清华的。高考结束的那天，我是连夜收拾的东西飞去另一个城市，一直到成绩出来的那天，我才给手机开机，手机都差点被各种消息卡爆，班主任和同学的祝贺，还有我爸妈的消息轰炸，也是该回去发发疯了，总得让他们尝尝记性不是。我才到家门口就听见了里面的哭声，这会儿我亲爱的爸妈和哥哥应该都在家里安慰孙真真。其实以他那吊车尾的成绩能考个大专就不错了，但我那脑残家人们显然不那么认为，在他们心里眼里，宋真真就是公主，应该配得上世界上最好的学校。我呸！进门后我扫了一眼客厅，果然是整整齐齐的一家人。哟，这是干嘛干嘛呢？没考上吧？难怪哭得跟死了妈似的。我早就说了你是个智障他们还不信，这下子相信了吧？宋真真的哭声更大了，宋眼狠狠地瞪了我一眼，似乎是已经忘了之前挨打的痛。我跃跃欲试，不介意让他再回忆一下。我爸坐在沙发上，他的神色明灭不定。夭夭，跟我去书房，爸有话跟你说。不用猜也知道他嘴巴里说不出什么好话。扫了宋真真一眼，我双手环胸，有什么话就在这说吧。他的脸色不太好看，沉默了好半天，伸手点了支烟，压抑着声音，只要你愿意把清华大学的名额给真真，有什么要求尽管提，爸爸能做到的一定会满足你。他的语气根本就不是商量，而是通知。虽然早就知道会有这一天，但是陡然听见这话，我还是忍不住心脏抽痛。这是一个父亲应该说的话吗？说他养了宋真真十几年，有感情，难道我不是吗？我冷笑一声，拿起手边的花瓶就砸在了地上，桌子架子能砸的东西一个没放过。一边砸东西我一边发疯，在家里来回走，继续砸东西，扯头发，尖叫，哭泣。我给你妈给，从我高考结束，你们有一个人关心过我吗？你们眼里只有宋真真那个贱人，她得到的还不够多吗？我有什么？从小到大你们给过我什么？是你们欠她的，不是我，凭什么拿我的人生来还你们的债？我爸瞳孔地震，颤抖着嘴唇，夭夭，有什么话好好说，爸爸求你了，你别发疯。谁要跟他好好说？从他说出那句话的时候，我跟他就再也没有了任何可说的。家里被我砸了一片狼藉，直到砸累了我才停手。这一家子就没有一个正常的，我也知道他们是不会放过我的。我现在还没有成年，不具备民事能力，户口也还在家里，但是坐以待毙并不是我的风格。我利索的拿出手机报了警。喂，是警局吗？我要举报我爸妈，他们想让别人顶替我的名额去上大学，这事可是要坐牢的。我妈哀嚎一声，不可置信的看着我，夭夭，我们到底哪里对不起你，你非要把这个家搅散吗？什么叫我非要把这个家搅散？非得逼我把宋真真宰了是吧？我转头就要去厨房拿刀。察觉到我的意图，宋衍扑过来，一把抱住了我的脚，声音哀求，夭夭，哥求你了，你就放过真真吧。一脚踢开宋衍，我冷笑，你们别想着把这事糊弄过去，我告诉你们，我来之前就已经和朋友打过招呼的，今天晚上他要是看不到我人，立马就会报警，你们囚禁我。自从知道以后的剧情，这家的任何人我都不再相信。我爸的眼神好像要把我给吃了，他颤抖着手指着我，脸都憋得通红。宋夭夭，我告诉你，别以为考上了大学你就能飞出老子的手心，没有家里的支持你什么也不是。这话你留着给警察说吧，我根本就不吃他这套，我的人生就应该是我的，凭什么给宋真真让路？警察很快就来了，我爸妈当然不会承认自己会让养女顶替亲女儿去上学，只说是和我吵架了。我哭了一把鼻涕一把泪，当着警察的面让他们给我写保证书，发誓去上学的一定是我，这才了结了这件事。但是警察也没放过我爸妈和那个脑残哥哥，一人挨了一顿教育输出，并告诫他们这件事是违法犯罪的，可千万不能动这个心思。送走警察后，我爸妈垮着一张老脸，我朝着我妈努努嘴，别成天挎着劈脸，诺，去给我切盘水果来，生怕我又做出什么事。我妈赶紧小跑着进厨房，哎呀，妈妈马上就去，马上就去。靠在沙发上，我双手环胸，你们也别闲着，手机拿出来发朋友圈，庆祝一下我考上清华，顺便办办升学宴。看他们一脸的不情愿，我一巴掌拍在桌子上，墨迹什么？发。他们俩被我吓了一跳，赶紧拿出手机发朋友圈。宋真真还在沙发角落嘤嘤，我一瞪他，你也别闲着，发。他赶紧连滚带爬的起来找手机。升学宴当天，我爸的朋友合作伙伴，我那些七大姑八大姨一个没拉全来了。他们祝贺着我爸妈，老宋啊，你们真是养了个好女儿，恭喜恭喜呀！你们家天天是怎么培养出来的？老宋，你快让我去取经。我爸妈一天下来脸都快笑烂了，至于是真心还是假意就不知道了，但我也不在乎。我瞧见宋真真跟一个男的偷偷去了楼梯口，那男的我有印象，叫古城，是宋真真的忠实舔狗，也是我们这有名的富二代。他们这会儿偷偷出去，指不定在憋什么坏要害我。我跟了过去，在门口看到宋真真一头扎进那个男的怀里，哭得梨花带雨。他把我最近做的事添油加醋地说了一遍，嘤嘤地求安慰。古城心疼的脸都扭曲了，他和宋真真说一定会帮他报仇，甚至说出了一百种打我的办法。宋真真呜呜地说着不要，一边又流露出自己的脆弱。然后古城更愤怒了，握着他的小手说他就是太善良了，他一定会让我不得好死。最终宋真真同意了古城的话，但又说只要给我一点教训，让我认识到自己的错误就好。听听听听，这是多么又当又立又表又查的女主啊！我惊呆了，并拍下了视频。
这么精彩的故事当然要让所有人一起看啊。我找到负责升学宴的负责人，把本来应该是我高中回忆的视频替换成了宋真真和古城的，给了负责人一笔钱，那这个视频就变成了不小心接到监控了。外面的宾客还在一头雾水，直到听到我的名字和古城对我的一百种处理方法，脸色那叫一个变幻莫测，指指点点。我爸阴沉着脸色让人关掉了视频，我妈更是差点昏过去。他们对着宾客好一顿赔礼道歉，我爸的面子里子可谓是丢了个干净。尤其是这些宾客里还有他的合作人，估摸着生意也要黄不少。我爷爷冷哼一声，拄着拐杖，你们都给我过来。刚进门，爷爷就一拐杖打在了我爸身上。我奶抱着我哭得跟死了儿子似的，我可怜的夭夭，要知道他敢这么欺负我的夭夭，当年我就不该同意你们把他抱回来。我妈嗫嚅着想要解释，妈，不是这样的，真真真真，他肯定是被人给带坏的。对对，一定是刚刚那个小子，很明显是他一直在怂恿真真，而且前几天是夭夭先对真真动手。我妈的心眼都偏得没边了，抱着我奶，我嗷的一声嚎啕大哭，奶奶，你不知道，我妈非逼着我把清华的通知书，还有我的名字、我的身份都给宋真真。奶奶，我不要让给她，我不要，那是我自己考的学校，宋夭夭也是我的名字，我觉得那叫一个凄惨。爷爷听见这话，气得手都在抖。你糊涂，那宋真真他爸的恩情是你该还，你凭什么强加在夭夭的身上？那可是你的亲女儿，你自己没本事吗？你就得要拿夭的东西去还。好好的一场升学宴，愣是成了一场闹剧。我妈哭唧唧的坐在旁边，一面是她疼爱的养女，可我是她的亲女儿。他看着我的眼神有些愧疚，可我知道在他心里宋真真才永远都是更重要的那个。如果不是我知道了未来，现在我都已经死了。奶奶逼着我妈把宋真真送走，她已经十八了，宋家对她的养育之恩也够了。我妈哭天喊地的不愿意，我爸也不愿。他收养宋真真，一是为了报恩，二也是为了自己的事业。他把宋真真养得好，就是为了给外面的人看着他是个有良心的人。最后他们达成协议，宋真真可以不送走，但是宋家的产业和他一毛钱关系都没有。我爸必须把名下一半的房产都划到了我名下，公司的股份也会在我成年的时候给我一部分，他们带雷打理一直到我进公司上班的那天。宋真真赶来的时候，奶奶直接站起来给了他一耳光，孽障，宋家养你这么多年，你不知道感恩，还一心想要害我的天妖。这突然的一巴掌直接把宋真真打懵了，他捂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奶奶，奶奶你在说什么？说完求助的目光落到宋衍身上，宋衍一咬牙挡在了宋真真面前，奶奶有什么你冲着我来，妍儿，夭夭才是你的亲妹妹。奶奶痛心疾首，可到底舍不得对自己的亲孙儿动手。我则在奶奶身后火上浇油，姐姐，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但你也不能伙同外人来害我呀。奶奶，我好害怕。宋真真脸色一白，结结巴巴地说，夭夭，你在说什么呢？姐姐怎么会害你呢？够了，你还想怎样？之前你在家里发疯也就算了，你就非要把真真逼走吗？我的脑残哥哥语气愤愤，仿佛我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滚，滚出去。奶奶指着宋真真，恨不得将他的皮都扒了。奶奶，宋衍不满，你也滚。奶奶气得不轻，听到这话，宋衍头也不回地拉着宋真真走了。我在家里也成功蜕变成了人见人怕的女魔头，暑假在家的日子爽，太爽了。我指挥着宋真真，吆喝着宋衍，但我没想到古城居然那么大胆，敢直接在我出门的时候绑架我。他将我带到了一个小旅馆里，那里还有几个看上去就刁蛮的黄毛在等着，一看到我就是一脸猥琐的笑。他指挥着那几个黄毛，来，一个录像，一个去脱他衣服，还没尝过这么漂亮的女人的滋味吧，一会儿你们一个个来。说着古城还想亲手来扒我的衣服，古城心思歹毒的已经超出了我的预期，他竟然是想找人直接毁了我。我掐着手心让自己尽快的冷静下来，宋真真让你这么做的。古城一愣，脸上有些许的慌乱，就连声音都提高了好几度，你胡说八道什么，我根本不认识宋真真是谁，你今天就是叫破喉咙也没用的。我看白痴一样的看着古城，他有病吧？应该是有吧，不然怎么会说出这么智障的话。我报警了。说完这句话，那几个黄毛明显慌了。还有你别忘了我还没成年呢，绑架勒索还试图强奸我，你猜猜你们够判几年？到底他们都还只是高中生，听到这话明显就慌了。古城脸色通红，那是憋的，他一脚踢在一个黄毛屁股上，愣着干什么，赶紧把绳子解开啊。你胡说八道什么呢？我们什么时候绑架你了？只不过是老同学叙旧而已。古城还不算太笨，但是绳子松了，我揉了揉手腕，比划了一下手掌，以造成他人伤害的模样对着自己就是两耳光，又撕扯自己的衣服，抓头发，掐自己，制造出伤痕。那几个黄毛一愣，不知道我是在做什么。下一刻外面响起了脚步声，我立马惊声尖叫了起来，救命啊，救命，你别过来。门外的动静更大了，警察直接破门而入，一眼就看到了缩在角落还带着伤的我。年轻一点的女警察红了眼眶，赶紧过来扶我，小姑娘，他们没得逞吧？古城和那几个黄毛也被抓起来了，他们不停地叫嚷着没有绑架我，身上的伤都是我自己搞的，谁会信呢？我一个弱女子要把他们几个弄到宾馆里强奸自己？古城争辩的嗓子都哑了，愤愤地看着我，一边叫嚷着他爸爸是谁。警察听到他这么嚣张，扣押他的更用力了。爸妈听到我出事立马赶了过来，我妈看到我又要开始哭，我一把捂住了她的嘴，闭嘴，行了，好，收。真不知道她哪里来的那么多眼泪，他们当然是一眼就认出了那是那天和宋真真在一起聊天的男的。警察调取了我家的监控，确认了是古城绑架了我。我又向警察提供了古城和宋真真一起商量如何对付我的视频，无论他爸有多有钱，坐牢都是跑不掉的。
毕竟他这是绑架加强奸未成年未遂。但宋真真在视频中并没有言明如何对付我，并不能构成刑事犯罪。古城也不愧是宋真真的忠实舔狗，他咬死了绑架，这也是他想出来的，与宋真真无关。古城爸爸气得不轻，又没办法对我怎样，我可是受害者，他的火只能撒在宋真真身上。既然古城喜欢宋真真，那就让宋真真在到了法定年龄后直接和古城结婚。宋真真当然不敢，哭唧唧的跟我爸妈求救。可古家的权势并不是我爸惹得起的，我妈含着泪指责我不该把事情闹大，我哥也愤怒的想要冲上来打我。宋真真哭得撕心裂肺，妈妈哥哥，我不要嫁，我没有想让古城这么做。可妈，如果我没有报警，那我就活该被绑架、被强奸、被毁了一生。我到底是你亲女儿吗？我甚至都没有愤怒的情绪了，平淡到不可思议。我妈嗫嚅着说不出来话，躲闪着眼神不敢看我。我哥那个傻逼来了一句，你这不是没事吗？我用看智障的眼神看着他，我没事，那是因为我反抗了，我聪明，而不是古城他大发慈悲放了我。但显然他们那种傻逼的脑子里是想不通这种明明三岁孩子都能明白的道理，哪怕宋真真不愿意，古家还是让人把他带走了，古城还在里面坐牢，古城的爸爸能让他好过？这件事后我彻底的搬离了家。一直到开学，我拖着行李箱告别了这座城市，迎着第一缕朝霞，我踏上了前往北京的飞机。很久很久以后，我从表姐的中得知了家里的变故，宋真真到了古家受尽欺辱，她日日夜夜和宋衍打电话诉苦。宋衍当然舍不得看到自己从小宝贝大的公主受这种欺负，他带着宋真真跑了，打算出国避避风头。但是这件事很快就被古父发现了，宋衍和宋真真在被追捕的过程中因为太过慌乱出了车祸，宋衍的双腿当场就断了，而宋真真被他护着只是受了些惊吓，天之骄子落得这样的下场，他怎么接受得了？醒来后的宋衍得知自己余生只能在轮椅上度过，把一切的源头都怪罪到了我的身上。可我远在北京，他便只能对着爸妈发疯，甚至到后来疯狂地恨起了宋真真，对他也是非打即骂。而我那对父母虽然宠爱宋真真，但又怎么比得上自己的亲儿子？我妈更是狠毒，在家里想尽办法折磨他。宋真真也逃跑过两次，可每一次被抓回来迎接他的都是一顿毒打。他这个团宠女主彻底的变成虐文女主了，我很满意这样的结果。宋衍和宋真真不是爱得很深吗？那就应该锁死，那些属于我的美好人生还在未来等着我。